希望这个过程当中不要用一个不存在的事情一直来攻击朱立伦。市长，大家都很好奇，说现在跟韩市长有没有可能韩朱配来出加2020？第一件事情啊，我从7月15号当天啊跟韩市长见面，就已经表达非常清楚8个字啊，2020我一定帮忙，不要位置啊，这个我已经重复过非常多次，韩市长也很清楚。那第二件事情就是说，我们希望这个过程当中不要用一个不存在的事情一直来攻击朱立伦和攻击韩国瑜市长。那我们的沟通管道很顺畅，包括昨天韩市长也跟我通了电话啊，互道中秋快乐。所以用媒体放话啊，造成双方的困扰，或者造成现阶段国民党任何的纷扰，都不是我们所期待的。因为目前国民党最需要的就是团结胜选，那我们大家能够团结胜选是最重要的。市长刚刚说不存在的事情，但不存在是什么事？我跟韩国瑜市长中间这段时间7月15号见面，我们两个都讲得很清楚。然后7月底的全代会，我也有参加，跟韩市长一起我们大家为韩市长加油。那这个过程当中，我在美国回来去日本之前，也跟韩市长通了电话。我们谈的是包括对美关系啊，还有怎么样能够大家能够团结胜选。啊，昨天就是互道中秋，所以大家所提到的这些都是没有存在的，也没有发生的事情。那没有存在、没有发生的事情，来造成韩市长的困扰，造成来攻击朱立伦，我觉得都是不必要的。今天我们国民党需要的是大家能够团结胜利，总不至于说骂完马英九之后又来骂朱立伦吧？好，谢谢。筛子必须有水，要泡澡，必须要有浴缸，水很重要，量大，浴缸要很大，没有这个小筛子，你今天晚上就没有办法泡澡。台湾是旗子，还是个筛子？大家都知道中美就像两个下象棋的车马炮，台湾时常说不要当棋子，两个棋手在下棋，如果台湾只是当一个车马炮兵卒，时间一到，架子没有就丢掉了。还是我们要换一个角色，身体非常疲倦，晚上很累，泡个澡，当个筛子，棋子还是筛子？筛子必须有水，要泡澡，必须要有浴缸，水很重要，量大，浴缸要很大，没有这个小筛子，你今天晚上就没有办法泡澡。台湾是棋子，还是筛子？这是台湾2300万人要决定的，所以我才会说努力靠自己。国家安全是最重要的，我们两个对外的关系，一个美国，一个中国大陆。我们如何让美国相信可以对我们放心？我们如何让中国大陆相信可以对我们安心？更重要，我们台湾人如何自己快快乐乐开心？这个题目太重要，太重要。